大家好，现在由韦德向大家做一下嘉裕 G3 与 G4 的对比评测。目前我已经将那个 G3 和 G4 的屏幕亮度调到最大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两个屏幕效果的一个对比。我们启动一下暴风影音，然后进行一下那个 1080G 视频的一个播放的对比。我们先找一个少女时代的一个 MV 对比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 G3 的话只能有声音没有画面，但是 G4 的话是可以正常播放的。现在向 G3 看了一点，操纵一下播放的画面。可以看到操纵的时候画面还是非常流畅的，没有卡顿问题。好，我们现在换一个视频，换一个G3也能播放的视频。